今天要介绍的这位王树春王大哥今年73岁。王大哥退休之前呢是国企水泥厂的厂长。要说大哥当年可是从推水泥的小工一步步升到了厂长职位的。那些年的辛苦和付出是可想而知的。但是大哥说其实啊他在工作上的成就有一大半要归功于已经去世了的媳妇儿。因为媳妇儿在的时候啊大哥连碗筷都没洗过，家里的一切媳妇儿都照顾得明明白白的。所以呢他才能一门心思地扑在工作上。那现如今呢老伴已经过世3年了。王大哥说这一个人的日子呀过得真是没滋味啊。哥你好，我是红娘小琴。王树春73岁，退休金3300元，婚姻状况丧偶，居住地德惠市，住房面积70平米。好了。王大哥说因为平时家中只有自己居住，所以也没怎么太收拾，而且自己平时还有很多爱好，也不经常在家待着。平时一个是太极拳，练个保健操。太极拳都有服装啥的吗？有服装啊。在哪儿呢？你看看。这一套白的啊，这是一套黑的。一套白的，练太极拳可有点受益。怎么了？那有啥受益呢？比方说你这个胃里的发胀或者不舒服，你看练太极拳就好了。说到自己最大的爱好，这王大哥怎么的也要给红娘展示展示。哇，这早是起早，五点半我们就打上了。打上了得打多长时间呀、啊？这一天这一个多小时。一个多小时呢？打到七点吧。打到七点，就每天坚持啊！坚持几年了？4年。坚持4年，4年天天都去。对。你们打这个太极的呢？他这好多年了啊，好多年了，就是我来了以后我就加入他们，退休了没啥事了，反正退休的人一般都是加入这个啊。你刚才说你来到这边以后你加入了他们，那你原来不是在德惠这边住吗？原来没有，我在这地方住了5年了。住了五年了。原先在黑龙江。原先在黑龙江啊。那咋寻思搬这边的呢？退完休以后我们俩人就上哈尔滨了。跟着儿子嘛，身边嘛，我先到哈尔滨去买个楼哈。小儿子说德惠那个地方我有个楼呢，你就上德惠那住，哎，我就来了。王大哥是国企水泥厂厂长退休，在那个年代，王大哥可是水泥厂唯一一个被送到哈尔滨工业大学进修的人。现在提起来，王大哥都觉得是一辈子最值得骄傲的事儿。大哥那个时候学的时候，珍不珍惜这一次去学的机会啊？珍惜，那整个水泥厂就我自己去了。啊，整个水泥厂对呀，这我自己去了，一个水泥厂去一个，我们一个县城啊，3个水泥厂。啊，嗯，一共县城就去仨人呗。嗯，对，去仨人。啊，退休后，王大哥便决定带着妻子来德惠生活，一起安度晚年。可是好日子没过多久，妻子便查出了肺癌晚期。退休了以后，我就到这个。得回来了，完了跟我老伴俩，完了，我说这会儿行了，这会儿咱们安静静享福就行了哈，愿意逛商店的逛商店，愿意逛这个超市的逛超市，完了以后就享几年福，来了两三年，他就突然间就说胸部乏闷，乏闷说胸部积水，一积水就肺部肝炎。肝炎就是癌症，癌症就死了。当时是一年多，一年多就死了。王大哥说啊，妻子原来在家洗衣做饭，从来都不需要王大哥操心家务。王大哥甚至连碗都不需要洗。我吃饺子，他要包饺子也不用我帮忙。一般都是包饺子挺忙啊，帮忙那不用我。那就从什么和面完，一直到整戒子，然后包饺子，全都不用你。对，全都不用。全都妻子自己。对。大哥是特喜欢吃啊。对。那现在自己还包了？现在他死了以后就包不了了。啊，
那是从老伴去世到现在，就自己一次都没包饺子吃过吗？没包，对，没包啊。完了，我要吃，我得上那个饭店去。啊，原先就是，他也要包就多包点，多包点跟放冰箱里一冰，我吃的时候拿出来。就知道方便就是。现在的冰箱，能先看看现在冰箱里都有啥食材吗？那冰箱是空的。空的。嗯。那你平时不放一些冻菜、冻的蔬菜、新鲜蔬菜啥的吗？嗯，不，我就先吃先买。现在我冰箱空。啊！哎呀妈，全空了。底下空的。底下也是空的。底下空，全空。真是啥也没有啊？那你插电吗？你插个电。插电，插电。老伴在的时候，这冰箱满吗？对，原先那好，又是，尤其现在了，这是他又冻茄子，又冻豆角，那是满满的。啊，对，冬天的时候开始储备冬菜。对对对，现在不是茄子便宜，豆角也便宜，他就买点冻上。鱼也便宜，买两条冻上，他就这样。现在我这一个月，我一想，先吃先买吧。先吃先买。就是。如今老伴去世两年了，王大哥是吃饭也糊弄，家里也不爱收拾了。这时王大哥才觉得，怎么着也得再找一个能知冷知热的人一起度过后半生。现在找一个身体好的，会做饭的，会做饭完了说话温柔一点的，其他的就是年龄和长相上有没有要求，工资水平啥的？那没什么要求，那长相你了解他干啥？就是，现在的王大哥就想找个生活上能照顾自己，平时也能和自己说上话的伴儿。而住在长春的蒋维焕蒋大姐，性格开朗，脾气好，过日子更是没话说。姐，哎，你好，哎，你好，我是红娘小琴。蒋维焕67岁，退休金4700元，婚姻状况离异，居住地长春，住房面积70平米。来，咱一进屋就挂着这个是。写的是诗吗？啊，长征，长征，是你写的啊？我写的。那姐，你不会觉得就是像挂这种花会害事什么的，有没有？没事，当时写完了，挂起来效果好一点，能自己看一看哪块有缺点。而且我发现姐，咱们这块还有是专门就是咱们写字的那个啊，那是我的练字的地方。嗯，对对对，每天上午都写点。每天上午都写点啊？咱们这个是每天都要写吗？练嘛，那你不练怎么能写好？哎，我看这卧室好像也有写的啊。卧室那平时练的，我就挂那会儿了。蒋大姐说，自己自打退休之后就去老年大学学习练书法，一是可以修身养性，二也是打发打发时间。那咱们这个爱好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呀？三年了吧？三年了。嗯。天天是有固定的时间，或者几点到几点开始？那不一定，反正有时间就写点。那每天坚持三年，都几乎天天。天天写，天天写。我这个什么都不学，什么都学，就是不学毅力，就是不学毅力。对，完我这个人挺有毅力的。我记得我上学前上中专的时候，那时候我们那时候上学都晚了，不是都23了才上学，我知识青年嘛。对对。别人都在寝室玩，但是他们都大，都比我大2-3岁，我可能是班级就比较小的了，还23了。我一般没事就搁寝室，搁那个教室练手法。没事我就练，完了，你说你咋不出来玩呢？我就自己，反正我就有这个毅力。总想我就是这个想法，我想干啥我就干得最好。用蒋大姐的话来说，自己不缺的就是毅力。也正是因为自己的毅力，在工作上蒋大姐也经常代表单位出去参加竞赛。咱算一下呗。哎呀，那太小意思了。
275+312。算完了，应该都。你算完了？早都完了，算就出来了。说的是，你也得边说边按，你知道吗？要不然你这么快？不行啊，我也八十七。啊！再来一趟，大爷，这回来重来。我也算，我也算啊。278+320。598。这么快？这也太快了啊！咋打出来的呀？会的不难，难了不会。哎呦我天！我这还就都不打了，我要打的时候就不是这个速度了。现在都多少年不打了？是吗？哎，那咱们现在退休工资大概有多些呀？4000多。4000多，具体是多些？现在4700吧。4700。刚去家是刚到银行家，就是前面的柜员嘛，现在叫柜员，原来叫记账员。我可能是去了不几个月，那前我白城银行。全行300多人，我打算排的第一。300多人打算的是第一。我不上班之后，我早上起来，我在家还练，晚上回家还练一会。上班完以后还练。早上还起早，我一般到单位都是，现在一般都不踩点，不迟到就不错了哈。我都提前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到单位，先把那个我们是营业室嘛，挺大的，我都扫扫地的，帮他擦一擦，然后坐着没事练上班。后期我就干了1年多，到2-3年我就当逐渐就上中层干部。我就干了前面柜员，就干了3-4年，就总觉得我这个人就是自律性特别强，就总觉得什么事儿。我咱俩一起干啥，我总觉得要我干的比你好一点，我总有这个想法，就是说老百姓说的争强好胜。蒋大姐说，正是因为自己的自律，短短3年便升为银行中层干部，而且蒋大姐不仅在工作上这么自律，在生活中也同样这样要求自己。我是每天就是说从年轻到现在，我每天都是一般都是5点多起来。5点多起来干啥呀？起来收拾房间啊。天天都收拾啊！天天都收拾。那我看咱家这么这个面积，再加上也这么干净，不用天天收拾吧？那你不收拾它不就脏了吗？那你看两三天收拾一回呗。完了地有时候可能不天天擦，但是灰什么的肯定得天天擦。就像桌子什么的，就是这种地方都天天抹。对，得擦一擦。天天都抹。那5点多起来以后干啥呀？起来收拾完了就6点多了吧？6点多了做个早餐。上早餐了，完了该干啥干啥，或者是上个学，或者是出去溜溜，或者练练字儿。天天咱们有固定时间吃饭吗？有啊。几点吃？早晨一般都6点到7点之间吃饭。6点到7点。那就没有说，哎，就今天特别不得劲儿，我身体也不舒服，我就今天很少。很少。几乎上没有我睡懒觉的时候。没有。除非我这昨天没睡好，可能失眠了，然后我早上能起来晚一点。晚能晚多久？顶多到6点半吧。就晚一个小时啊，晚一个小时还算晚吗？我们那种，我们像我们睡懒觉都睡到9-10点，这种就是。你们这代人和我不一样。从工作到退休30多年，蒋大姐一直保持着自律的生活，可却因为自己如此自律的生活，影响到了自己的婚姻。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后续有更多精彩内容等待着您。这里是爆笑综艺场，咱们下期再见。